5块钱一袋，十块钱两袋。哎呀，你这不用管了。10块钱又不贵，买不了冰箱，买不了冰柜。吃个辣，2斤10块钱。吃川鸟，吃之前大哥给他热一下子。买回你家的。热一下口感更好。2斤10块钱的辣。要10张饼左右，2袋20张饼左右。2袋10块钱。还有一袋没去。冻不冻？还有一袋，你华不去了。夜市都关了。咋事儿？太平桥我去。太平桥见到刚才那回来。太平桥咋事儿了？啊，太平桥我去。啊，那块不来，不桥底下不卖货。啊，走，大哥，咱俩拜拜。回家歇歇吧。两点走。你找事儿不出了吗？还半夜上菜去？2点半起来。2点半起来上菜去？对。你七十？70了，过年71了。过年71了。走，回家吧。回家歇歇，没啥人了。地瓜呀？地瓜剩几斤呢？就剩这些。全给我装了，你回家吧。全给我装了，你回家。啥你就给全给我装了，你回家得了，快回家吧，2点半起来的，快都给我装了，正好家没地瓜了。嗯，回家歇歇吧，早点歇了。我给你装，你回家哭啊。我回家，你别管我咋吃了，我肯定吃的。大娘，早点回家吧。哎呀妈，回家了，我这个地瓜靠着回家歇。你天天两点半起来，你歇我啥呀？我这歇这玩意儿，这两件，那个是2块的。行，都给我装了。这个先算7块钱。行。那是板栗瓜好吃的那个。都给我装了，大娘。回家你正好歇歇。嗯、你这70多岁了你。嗯。好。来，大娘。最好吃的这个。啊。1000块钱照本给你。回家歇歇吧，冬天就别出，别干了。啊，冬天不干了。这个、你也不缺钱。对。嗯、啊。那个是。7块。7块几了？那是7块，那个是6块8。7块，就按10块算。嗯。18。不18，17.5。你就给18。嗯。大娘，收钱，回家吧。谢谢你啊，小王。谢我啥？人家吃那板栗瓜可好吃了。嗯，你早点回家歇着吧。板栗瓜可甜了，走回家了，没人了，没有人了。好了，大娘。哎。好了，油菜啊，好，到了。我请一袋，1袋6块钱，2袋10块钱。我天，给炒点土豆丝儿，咸，这大卷饼，不是煎饼吗？炒点土豆丝儿，现在肉好像也便宜了，十八九块钱一斤，好像是。买点肉，做点红烧肉。一卷，哎呀，说的我这哈喇子都淌出来了，真香啊！来，大哥，大哥，春饼，溜达，大哥，小果又来了，带春饼来了，多长时间没看着你了？啊，多长时间没看着你了？冷了是吧？哎，走，大哥，哎，好了。啊，回家尝尝，尝好了，你没事这边电话地址都有。来了，阿姨，阿姨这头发新烫的。好看，1袋6块钱，2袋10块钱，20斤20张饼左右。家里面有蒸锅，把水烧开了之后，把饼放了一个星期熏，哎，可好吃了，卷点菜。卷点土豆丝儿，卷点豆芽，最基本的。愿吃肉，卷点红烧肉，卷点肉丝儿一卷。你没吃过6块钱一袋，10块2袋，你跟阿姨一人拿一袋，一人给5块钱。我买过了，尝尝好吃，再买吃。我来再说吧。行，这网红，啥网红啊，大厨？太不行。那网红谁干这个呀？知道他念的。你看谁在手机里看着你啊？拿一个拿来，拿一个尝尝，大哥。那一个袋还没吃。行，那到时候啥时候空再说。啊，阿姨回家。1袋6块，2袋10块。1袋10张啊。1袋说好了。啊，1袋几啊？1袋10张饼左右，2袋20张饼左右，2袋10块钱。1袋6块。2袋10块。拿一个5块钱。啊，不错了。好，拿吧，阿姨。
能尝尝试试？对呀、啊，苏大爷，好吃再买啊。你整那些不好吃咋整啊？你就吃吧，我这瓶你放心能吃着。慢点啊，慢点啊！你明天别出了，明天冷。啊，明天不出了，不来了。明天老冷了。明天呢？你今天下雪，明天降温了没？哦。慢点，慢点。你买呀？你这一袋多少钱呢？我这一袋是7块钱买的。7块钱买的。拿给你。10块啊？啊。7块钱在大娘子腰的。这个这兜10块，这兜7块。我不要那个。你要这兜啊？我要这兜。你要这兜给我7块钱，这两袋纯饼，都10块钱。你还回头还卖了？刚才那大娘天天半夜两点半起来上菜，她说把这点地瓜靠没子就回家。我说你都给我腰着得了，你到时候回家吧。70岁了，天天半夜两点半起来上菜去。有很多年轻人不如意的，年轻人都干不了。真冷啊，今天大哥，明天你出来多穿点吧，戴点棉帽子吧。明天我不出来了，太冷，明天得老冷了。今天下雪，明天肯定降温，饱的。吃春饼，吃春饼啊！那手套10块钱一副。别着急，大哥，卷啥啥味儿？好了，大哥，慢点，大哥，慢点，用一套袋儿。有大袋吗？没有大袋。哎，有大袋，这大袋给你来，装一个里头就完事。这大袋给你来，放下一个里头就完事啊，全都放里。就装饼袋，厂子给我放装饼袋。好，这全都放里。装那里就完事。哎，谢谢了。好了，大哥，慢点啊。来，好了，你过来了啊。还有最后三袋饼，20块钱。你这是10张左右，2袋是20张左右，2袋10块钱。春饼，2袋10块，这咱袋都拿那么多了，咱袋都15，拿完了也我不懂来了，你好吃，你放冰箱冻上能冻一个月，一个多月都没事，4天，冷冻。开个饼啊，这件给5块钱，给我拿来，这块没。哎，你这饼回家用就烙了，蹭一下就行，熟饼那是，就是一袋了，你给5块钱。就这一袋的给5块钱，一袋吧，一袋是卖6块的，小孩50，60，70，80，90，给你。你看我打了一袋了，全打了这袋，都够压的。没坏，这都不要了，啊，粘的都错位了。这个给你全包一拿，就这一袋了。这一袋给哪袋是给阿姨的？俺给阿姨送的。阿姨总是，哎，我这表全回头。你说你看咱走这个场面，你都没看着。啊、不能说排队吧，就是那。我看手机，你就叫小龙，小龙。我老看手机，都能看着你。告诉你了，姐，谢谢你啊。老看，老看着你。我这表你放心。有时候碰着你这表，这头次碰着你。谢谢姐啊，谢谢。不是，你咋不上那哪卖去呢？就上五金那块儿。上五金我不去，上五金卖货。卖货那地方还贼黑。那费用贼贵，那你不三四十块钱费用，你说我上那边做啥呀？这大市场，我上大市场就30块钱。啊，就是说你这饼都说好吃的，好吃，找不着你买。啊，你尝尝去。啊，谢谢姐啊，谢谢。谢啥呀？我看手机老关注你这个。今年的小龙，小龙，小龙姐，对，今年的小龙。啊，对。感谢姐啊。你买对了。慢点姐啊。没事，别怪我，还不敢去买。哈哈哈！拜拜姐啊，拜拜。明天冷，明天多穿点，明天冷啊。杨姐干净手了，这是吗？阿姨啊，哎，我到这了，这块有个就是太平公证处，你知道吗？阿姨，太平公证处，哎呀，你咋绕到那边去了呢？这边就那我转过来呗。啊，我在那个太平公证处，太平公证处，就是38中，这不是南直路桥吗？啊，
我从那二商店那块又转过来，然后我看对面有个中学，应该就是你说那是38中。对，你在38中那帖子呢？我没在38中那帖子，38中对面呢。啊，那我下的。啊。公证处对面，这边还有一个，我看还有啥啊？有什么律师事务所？李县第一家地产的38栋大门对个，知道不？那我调不过去头了，阿姨。我要掉头的话，我就到38中那儿了。啊，我走，好了。那你告诉我你在哪儿进？我车停着，我给送过去也行，阿姨。你过来不方便。我就在38中对个。38，那行，那你在那等我，我车停那儿。好嘞。哎，这个学校肯定是38中，肯定是38中。38中对个，那就是这儿了。这是阿姨，这是不是38中？38中，我家这个单元。啊，你看这人我找着了。给我送几个？两袋，阿姨。送两袋啊？啊，你不要两袋啊？那行。你啥时候吃？你再告诉我。我啥时候去？啊、我太平去不了了，那电瓶跑不了那么老远了。多穿点冷。啊。是，我看你不方便，你还得坐那轮椅去。我那轮椅撑在那搁着、啊，我等着那个吃完了，我再给你挂电话。你要在二商店，我能去。行，阿姨。啊，这明他们冬天。你上楼吧，阿姨，上楼吧，阿姨，楼、啊、上楼吧，我走了，阿姨。我走了，阿姨，你慢点。谢谢啊，这不老远不够远。没事儿，没事儿，阿姨，没事儿，你总捧我场。朋友们大家好啊，哎，今天哈尔滨天真冷，明天可能更冷。咱周五回家，早晨回家吃完饭，整完视频我就出来卖货来了，卖了净手了啊，净手了。昨天要了200斤饼啊，昨天早市剩了70多，270多，在早市卖了100多，然后批发出去100，反正在这边，在二商店那边卖了60多斤饼，这是咱的现金，微信还收了一些。这阿姨在南直路这边，阿姨吧总捧我场，一来，阿姨坐轮椅来，就那电动的轮椅。我在太平桥在一路的时候，阿姨总去捧场。然后这不是冬天冷了吗？我寻阿姨腿脚不方便，昨天打电话想吃饼，但昨天我没出来，今天在二商店问阿姨在这边，我正好给阿姨拿过来了。哎呀，给阿姨拿过来20斤饼，哦，真冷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咱回家了啊、哦！明天这得多穿点，明天穿大厚羽绒服了，不行了，在家真冷。拜拜，朋友们，拜拜，咱回家。